好，谢谢主席。那我可不可以请一下我们署长跟次长？好，好，署长跟次长两位请。赵委员好，署长好，次长好。好，这个就如同刚刚几位委员所讲，今天都是用沉痛的心情在开这样的一个专案会议哈。那特别今天立法院两个最热门的议题，一个呢就是在经济委员会所针对这个电价的调涨的诸多不合理之处，以及人民的痛苦指数，在那里进行激辩、进行讨论，希望能够挡下政府一意孤行、一定要涨电价的这样的一种不适当的一个举措跟政策。但在我们卫环委员会还没有在那里有所定论，电价已经要涨的情况之下，我们的痛苦已经产生。我们看到说，许许多多的新闻，一而再、再而三的，都是以儿童当作最大的牺牲品。在这种情况之下，不断的产生家庭的自杀，儿童的被自杀，我们认为甚至是一种谋杀。我想请教一下署长，对于现在整个不断的物价、百价齐涨，政府坚持一定要提升这样的一种油电价格的这样的一个情况下，又造成我们现在的自杀率蠢蠢欲动，你有什么样的看法？那么我想我们在卫生主管机关的立场，就是加强这个珍爱生命的这种观念的宣导。那另外呢，我们事实上我们在自杀防治中心呢，也努力在宣导所谓的守门人训练，将村里长还有学校老师都纳入这个保险里面，那么纳入这个推动里面，那希望呢在预防方面能够加强。那我的角度是这样，我从卫生机关的角度是。那在这个地方呢，我想要请教一下，就是说现在我们当然知道，如果就卫生署论卫生署来讲，我们现在其中有很多是因为健保缴不出来所导致的这样的一个情况。那我们看到你们的这个报告里面呢的第六页里面有提到，就是健保局多年来的协助弱势的相关的措施，那但是提到弱势的民众其实十分的矜持，不到情非得已不会请求协助。我们也看到内政部这边有跟我们提出说他有一个通报的系统，可是我们也没有看到这个通报系统的成效。所以我在这里想要请教一下署长，究竟对你们的观念里面，对于一些民众，你们的积极程度在哪里？什么叫做十分矜持？你可不可以让我们说明一下说，到底我们现在内政部的通报系统跟我们卫生署在处理到健保的这个锁卡或者是有困难的民众里面，除了在上面里面语焉不详的这样的一个情况之外，这到底是什么意思？好，一般我们还是民众会有一些尊严呐，就是说他觉得去求人这种感觉。我想那个健保局他们写这个应该有他们的理论的根据。是，报告委员，是这样，因为民众可能会不太想求人，所以我们目前的做法就是用系统性的去解决。第一个，我们就是从18岁以下的小孩全部解。那第二个是从中低收入的净贫户全部解，然后第三个呢，是因为我们内政部有一个特殊境遇的处遇的这个条例，那根据这个处遇条例，社政单位转来也是全部解。那最近一个我们是对于怀孕，那怀孕只要她有开始在我们的那个医疗院所开始有产检的，我们就会主动全部解。但是如果他没有产检，周围的人发现他需要，那也可以电话给我们，我们也可以解。那我们现在做的就是为了，因为民众可能不想开口，但是我们能做的系统性的，我们尽量的去处理。那么我们也呼吁，就是我们跟内政部其实还有原民会其实都有合作哈，彼此在交换一些名单要来处理哈。那这个就是我们逐步要在强化，并不是说做得很好，但是已经尽力，那我们还会努力。好，谢谢哦，谢谢。我想这个针对这样的一个部分，既然你们有看到这样的问题啊，希望你们能够加油。那接下来我们想要探讨的就是说，但儿童的一个主体性的问题，我们看到说最近的新闻其实一而再、再而三让大家比较心痛的是说，儿童都被弱势的家庭、许多的家长视为是自己的财产的一部分，所以每次在这些家长撑不下去要自杀的时候，都把孩童好像在为他好一样，连带的把他一起被自杀掉了、谋杀掉了。在这种情况之下一而再、再而三，所以本席认为说，其实儿童少年他是一个主体，他不是一个
家长的财产，他不是家庭的附庸，他就是一个活生生的人，他就是一个主体。署长，你认同这样的观念吗？我想应该要这样子想，这个儿童他本身就是一个主体。对，是，谢谢您支持这样的观念哦。我跟您分享一个历史哦，民国88年11月20号，我们的儿童局正式成立。在那个时候成立的时候，局长认为说这就是一个国际全新的潮流，当时的媒体也认为这是台湾划时代的意义，进入到了一个全新对儿少的一个重视跟观念，他开始有一个主体性的机关来去看探讨这样一个事情一个单位。那我们也看到说，紧接着在92年5月28号就制定了儿童及少年福利法，同时在那一年的9月1号，少年福利业务也就并入了儿童局，变成是一个儿少专责的机构。这样的一个划时代的意义，这样的一种国际性的潮流，也带动了后来整个包括儿童福利从民间跟官方的合作这样的一个潮流跟方向。您支持这个以儿少为主体的这样的一个作为，您支持吗？就是、哎我想那个我这边一定是支持的。是，那次长呢？次长您的看法呢？这个部分呢、啊、我想就国际潮流来讲的话，儿童跟少年呢、啊、是一体一连贯下来的，所以啊当时候原先是儿童福利法跟少年福利法，后来才会有儿童福利法跟少年福利法合并修法的一个部分。是，那这一个部分就是把儿童跟少年合并在一起，然后啊我们说整个啊去做相关的一个福利服务的一个提供。好，谢谢。我们从88年开始一直到92年，其实到现在10来年的时间，我们台湾在整个儿少的保护上面，包括这个王委员在内的这些社团，其实是非常进步的。我们台湾开始在赶上这样的一个潮流，可是我们真的很不希望在民国101年，我们划入到百年大计的时候，我们走了倒退的道路。我们非常乐见啊就是卫生福利部的成立，可是卫生福利部的成立，我们却看到的是一个大倒退。我们能够有一个主体性的儿童局，儿少的专责机构，就要在我们未来的卫生福利部里面消失，没有以一个儿少为专责单位的。去年马总统在选举的时候，儿童的高峰国事高峰会议也正式建言马总统，在未来的卫生福利部里面要有一个专责的机构儿少福利署，希望能够以儿童为主体的一个概念。结果现在我看到你们的草案，儿童不见了，少年不见了，也把它视为是家庭的一部分。可是我们刚刚有讲过，家庭的概念当然是很好，但它是一个很抽象的概念，而且现在的家庭都把儿童当作自己的附庸，当作自己的财产，要自杀的时候第一个都想到儿童，自己活不下去的时候还要把儿童一起带走，让他们被自杀被谋杀，这件事情我们完全无法忍受。儿童自己专责的健康问题，他的青少年福利问题，这是一个国家之大计，大家都认同的。所以我们想请教署长跟次长，在接下来的一个组织再造里面，儿少福利署的单独成立当然是一个努力的目标，即便没有办法单独成立儿少的一个主体性，可不可以在未来的署的设立里面真的认真被思考，认真被期待？不要说从88年，这都跟政党执政的无关，因为跨国民党民进党执政，这是一个潮流嘛。过去的一个儿童局的成立，儿少机构的确立，结果在署长跟次长你们的任内被消灭掉了，不存在了，大倒退了。不要让这样的事情发生，可不可以？那我想我们会特别在这里面重视这个，但是我必须提的就是说，我们可能在司的层级里面啊，当然我们现在包括一些 midterm 哈、哦，就是说有些某一个族群啊或怎么样，那我们尽量不出现，所以目前的方向是这样。但是呢，我想这个委员建议这个我们会特别注意到、这个。是，我还是要再次提醒哦。儿童局的成立其实它的位阶是很高，内政部儿童局，我们千万不要因为卫生署跟内政部的这个社福合并了以后成为卫生福利部之后，结果儿童局不仅不见，而且位阶不断的往下降，降到3级4级甚至更低位阶的层次，甚至完全不存在。若是这样的情况，其实在社会的跟国际潮流上会受到很大的冲击。所以我刚才听到署长您愿意在共同思考，市长您可不可以愿意宣示说，您刚才也有提到说，跟其他委员也提到说，这个方向以家庭为主体的方向跟家庭成员的重视我都有听到了，名称上我们可不可以再重新思考，在国际的潮流的思考情况之下，儿少在这里先不要让它
被剔除成为定论，我们可不可以再保留思考的空间？是，跟委员报告，目前啊，有关啊那个社政部分的一个主改的一个部分啊，两司一署啊，这是院里头已经既定的政策。那目前啊，在署里头一个署的名称、署的业务的一个规划跟配置的部分，好，那这一个部分当然有不同的社会团体，它有不同的一个意见。那当然，我们前提当然都是要以家庭为中心来做思考。那第二个部分呢、啊，刚刚委员所提示的，以目前啊我们所提出啊署的一个规划，我们并没有把儿童少年把它抹杀掉，我们还是留有儿童及少年这一组的一个部分。那另外还会再增加家庭支持组的一个部分，目前是规划的。对，这就是我要跟你们探讨的。一个儿童局本来是内政部辖下的一个二级机关，结果现在因为卫生福利部的成立，儿童局不见了，变成在一个署下面的其中一个组，它成为一个位阶降低、主体性不存在的一个机构。我还是要提醒，去年马总统在召开儿童国事高峰会议的时候，一直到现在，儿童不断都被家庭当作附庸、当作残杀的工具的时候，我们的行政院就是要把儿童专责机构取消消灭掉。这是次长你想要告诉我们台湾社会的吗？你难道重新思考的空间都没有吗？没有，跟委员报告，我刚刚已经提过署的名称，还有署的一个业务的一个规划跟配置的部分，目前有不同的社会团体还有不同意见，那我们会再凝聚共识。好，这个凝聚共识千万先不要有定论，因为儿童局为什么我们没有所谓的妇女局、没有老人局、没有其他的局？因为那是国家的根本，那是世界的潮流。过去你们力抗了压力，做了这样的事情，得到了极大的肯定。不要倒退路，不要从民国八十几年、九十几年都有划时代的创作，你们到一百年也有划时代创作，就是把儿童专责机构消灭、取消掉。不要让李鸿源部长啊，让我们的署长啊，背负这样的一种骂名啊。那我们最后，我还是请署长再三的去了解，我们未来卫红委会还是会提出国家级的专责儿童医疗医院，现在是位阶很低的，在台大医院附属的儿童院所，以及儿科跟产科遇到的目前很严重资源边缘化、排挤化的问题，导致少子化的问题，我们顺着少子化问题更加的边缘，这样问题请你要深思，我们未来再专责讨论，谢谢。好，谢谢，我们会朝这个来努力。谢谢赵委员。接下来陈杰儒委员。